的时候，就是所有的台湾人啊，从国外带来的中文报啊，他海关一打开行李，马上给你丢在垃圾桶，不让你带进来。书籍也是。他以前是纯种的华人，以前后来因为很多原住民也搬过来。中國人嘅後台就看原住係打原皮，多數都係中國人，也係中國人嘅。也係中國人嘅嚟，也可能他們家妹可能係在印尼，嘅原住都唔同。中國印尼係全世界華人最多嘅國家，但係長期以來禁止華人嘅政策，讓印尼嘅華人慢慢嘅失去咗談講吐寫嘅能力。看得到嘅係慢慢嘅融入生活嘅華人文化，但係呢啲人卻幾乎談唔到蘇式嘅華語。这叫华人区的巴沙拉嘛，老巴山就叫华人区啊。因为当当初呢最先的华人在这里，在这一带。而家變成嚟看到而家都唔可以講中文嘅啊！咩講啫，唔有得講嘅，因為冇得我數嘅有講啊。印尼本称之为係前島之國，因為有年代嘅島嶼，它有就有6000隻。根據聯合國嘅統計，印尼它又有250隻種族，人口它又有2億人，而華族有6278000人，將來總人口嘅3%。客家人就係在華人社會群體當中佔嚟大多數。印尼華族都係分為2類，一類係以及印尼嘅人都就失敗嘅，佢哋全部用印尼話來做交談，大部分佢唔識中文老華語。另外一類係彼此之間仍然用華語來做交談，佢哋到印尼只有1到2胎嘅時間。不過無論如何，除了年紀比較大嘅人，早期還有機會接受華文教育，就嚟用華語來交談之外，佢哋早前受到同化嘅影響。我係客家人，然後印尼出生，係做第2胎嘅華人。印尼呢係世界上最多華人嘅國家，客家人也大概有1半，不太懂到，做世界太多，殊途同歸啊，世界太多。很多人跟我說，人家在家，你若抱着你就會破產。我說我會聽到這個即使已經有這種基礎，我會退下來。多打我們家移動的話，去抽查的時候就發現很多血液不多了。56歲嘅吳能斌出生於印尼雅加達，在印尼土生土長，但係卻講得以後流利嘅華語。吳能斌擅長經營管理，經營原本只有2名職員嘅細利行社，發展成為擁有上千名員工、來全世界幾10隻分公司嘅跨國旅遊集團。也係因為先前的行社嘅成功，你嘅支持呢，有一半嘅時間做社會活動，到1996年開始呢，係做100%嘅時間。做着重嘅正當嘅發展。
2015年邊對於華人在英語社會 TV 安排也感到不滿。96年的時候呢，開始好多暴亂、好多動亂，就針對這個華人，大概有200個動亂針對華人。因為我此世呢就十分活躍、十分發通，我就輸唔下一個氣，所以我就盡量想辦法用嘅來去，讓全世界都知，印尼政府亂來。因此，新年1998年同其他華人共同組成大同黨，主要嘅目的就係讓華人在印尼嘅政治權佔有一席之地。98年嘅時候，有這個蘇哈托總統最後說下台4年呢，我就成立政黨，因為實在就忍唔下，成立政黨啦，當時也冇人敢成立政黨，我就第一隻成立嘅。以前學印尼唔做得成立政黨，只可以有3隻政黨，也憲法上用嘅。唔問人成立政黨嘛，而出作問人，我就第一隻成立嘅。正好有同人，我咩反呢？唔係印尼人，而我印尼人咯，也可能佢哋也因為係建出改革開放，係而印尼人可以成立政黨。而看到我同人來啊，華人而都奇怪。做咩華人來成立政黨呢？也唔得嘅，就成立起來。成立以後呢，我就可以合作，譬如話挺身而出，所以出家放起來，號召出家華人爭取出家嘅權利。2015年邊積極參與政治嘅做法啦想法，其實就係源自於客家祖先羅芳伯。羅芳伯在新年1772年嘅時節漂洋過海，從廣東移民到婆羅洲打天下。當時島上嘅治安混亂，土匪係蠻難嘅作亂，故所羅芳伯結合嚟結拜兄弟嘅來平定內亂。而羅芳伯帶領大家開發當地嘅景觀，改善嚟所有人嘅生活。新年1777年，羅芳伯在大家嘅歡呼聲當中，創立以民主為依歸嘅南方太宗寺共和國。2015年邊所主編嘅羅芳伯傳當中，有安尼一段文字。而羅芳伯所創建嘅共和體制，比華盛頓所創立嘅美利堅共和國還早嚟10年。5年邊所創立嘅大同黨，就係採用華人在印尼嘅政治史上留下嚟精彩嘅一頁。今年98年以後，藝術走出來，所以學印尼歷史學。嘅宣傳傳單啊，有相片出藝嘅政黨，所以依個大同黨啦，做咩喊做大同啊？藝嘅名也屬於藝做天后嘅，所以大同黨，做世界大同，殊途同歸啊！世界大同，大同黨係印尼歷史學第一隻有華人成立嘅，有華人領頭嘅政黨。參加大選，拿到好多嘅議席，今年99年大選佔到，我哋拿到100個議席，有70-80個學嘅院士嘅，有10個嘅學嘅省級嘅，也有嘅買東西啊，3個學嘅中央嘅，所以一到嘅買東西啊。成績啊，也本大家合作刮目相看，而啲人萬萬想唔到，自家同仁嚟嘅成立政黨，嚟嘅
最後能夠參加建選，能夠變為10大政黨之一，佢萬萬想唔到嘅。政治蛋糕吳能斌帶領華人創出一片天。佢嘅係在成立大同黨嘅隔年，也就係新年1999年，整合分散各地嘅客家組織，成立印尼客屬總工會。以前有過有嘅組織，就希望佢繼續下去。如果以前有過入面又唔敢去攀嘅話，也鼓勵一啲人再攀起來。如果以前冇嘅，建築希望一啲人能夠成立起來。所以到今日前一年，大概有100個地方，做外地人嘅客屬嘅社團組織嘅分會。客屬總工會嘅成立，讓分散嘅印尼各地嘅客家鄉親有嚟心靈嘅寄託來依歸。唔單止印尼，吳能斌還讓全世界嘅華人都能夠有上國際舞台嘅機會。印尼係吳能斌嘅家鄉，卻也像係異鄉，因為各種嘅政治因素，華人在印尼過得相當辛苦。美好嘅一仗既然打過，吳能斌要以畢生嘅經歷為華人爭取權益，開創未來。吳能斌從呢個大同黨在政治蛋糕創出了一片天，成立印尼客屬總工會，讓印尼客家人有嚟心靈嘅依歸。除此之外，吳能斌還開辦了第一份印尼華文報《和平日報》，為傳承華文而努力。呢先係看一下嘅客家人向前行，失落文化在印尼，將讓人分享吳能斌嘅攀報嘅心路歷程。新年1966年，軍事強人蘇哈團統治印尼，關台嚟華人學校，禁止使用華文，也唔是講係發行華文刊物嘞。現在就是剛開始是2年，是2年。那時候不是說進來都沒有辦法帶東西，一到海關他就把你看到報紙，把你丟到都是。那個書籍哈可以，你可以帶的是什麼？工業用。像你說的巷道不是有飛展，剛才不是講那個華語推行？哦，華語推行啊，就是說在我們對面的馬路啊，就2年前開始開放，報紙也是，路邊也吊標語。他說希望你的第2代要早早的學好華語，這樣子，那麼將來就不會後悔，因為將來是華文的世紀嘛。以前就有一個印度尼西亞日報。現在是這樣，只有2個版面，2個版面，而寫的那一個呢，看不懂，他的那個寫的那個字語和台灣的完全不一樣，你看得很清楚。新年1998年，蘇哈團政權垮台，新政府將對華文解禁，只係30年嘅經驗，早就讓華文在印尼消失開來。它就禁止我們華人的文化，禁止我們華人的風俗習慣，禁止我們的華語，禁止我們的方言，禁止我們的活動。然後我都說，第2次世界大戰了，這個德國人那個希特勒不是很討厭猶太人嗎？都殺了，不是屠殺了幾百萬的猶太人。可是猶太人還有他的名字，還有他的文化，還有他的宗教信仰，都沒有給禁止。印尼的華人
比第二次世界大战的犹太人还更惨了，连你的名字都不可以了，叫你改名换姓。我们中国人说做不改名，行不改姓，哎，对呀，行不改名，做不改姓。他呢，就叫你全部把它换过，这样你不认识你老祖宗是哪里来的？尽管印尼有800萬嘅華人，但係華文在印尼卻係唱一個唔識順猜過嘅語言。但係佔領期間，吳仁斌仍然係唔驚強權，向政府提出開放華文嘅建議。然後我就開始在旅館開始用中文，在飛機上開始有中文報紙，旅館裡面開始在飛機上有翻譯員。不然的話，我說你搞什麼旅遊？你要對這個香港開放，台灣開放，那麼開放呢？人家從一上印尼的飛機開始，到他回來為止，他們好像是跑到月亮上去別的星球，看不懂，聽也聽不懂，講也講不通，那什麼理由來的？根本不可能嘛。所以後來他們也能夠接受。所以其實我們這些努力啊，這些鬥爭啊，從一開始，很早以前我就在做了。唔過，語言嘅維繫必須要以靠日常生活使用，才可能得到傳承。靠書寫老野兔所得到嘅懲罰。據說，西元1998年，當華文禁令結束之後，華人頒布嘅熱情高漲，意圖要搞大嘅10家華文報紙來7家嘅出版社。吳仁斌也在公元2000年創立嘅和平日報。我有個宗旨，辦報的宗旨。第一，這個報紙是為華族爭取平等權利。第二呢，方式呢，以和為貴，團結為重，就是和平了。第三，我們說的，我們大家呢，世界華人要團結起來。那麼這3個宗旨，3點呢，我跟我的編輯講得非常清楚。對我來說呢，當時呢，義不容辭，我沒有辦過報紙，義不容辭，一定要做。我免費送給人，我都要做。所以我在這報紙裡面，我起碼花了大概多少錢呢？大概100萬美元。我在那邊弄，一直弄。當時沒人敢弄，人家說你敢不敢弄？我當然敢弄，我就弄。弄了以後，我們印6000份、8000份，就一直弄。弄了天天出版，1年、2年、3年，很辛苦的。儘管政策開放，華文得到了解放，但係曾經係30年嘅華文禁令，讓會聽、會看、會講華文嘅人冇到嚟2-3萬人。冇人看，可能而家冇興趣去看，所以看嘅人呢少很少。如果日本人免費，咩嘢做嘅老人家，尤其是冇買咗咩也會看。我以前買嘅話，20分其實20分便宜。你叫我買一份報紙，同嗰個買一罐嗰個減稅一樣，10分便宜。一份報紙就1000、1500的，都冇嗰個香港嘅嗰個1塊錢。而家買唔起。華文報唔但係看嘅人少，也因為人才不足而難以從事報道嘅內容。連叫佢嘅大師佢都唔識講，咁望人哋嘅大師排版都唔識講嘅，有個難排版哦，一排一版哦。然後連嗰個印刷廠嘅而家看唔實，時裝都倒咗嚟嘅，你看唔實一樣看得到嘅。今年3年，和平日報終於行喺行業嘅歷史，轉換成每個禮拜出刊嘅週刊。我已經完成了我的歷史使命，那麼大家一起上來。主要對我來說，我們的這個華夏傳統文化要繼續保留、發揚光大。然後我們的當然要通過我們的語言，通過我們的這個報紙來宣傳。不然的話，就沒人看，也沒人去看，也沒人知道這些事。
所以这一点呢，到今天为止，虽然我花了那么多钱，我从来没有后悔。我觉得这个是我的历史使命。很多人跟我说，人家在家，你一弄报纸你就会破产。我说我会停到这个集市已经有这种基础，我会退下来。 600年來，華人在英語始終受到種族嘅歧視，再加上30年嘅減免措施，讓華人語言和文化快速嘅流失。儘管係咁呢，我哋仍然在危機中看得到華人嘅希望。連拍報紙給他們永祥啊，去早8早，明天早晨都拿到600份報紙去發，你自己做點生意都唔得，所以因為自家做陽光之師的嘛，所以用的都好，自家話你賣祖宗嘅啦，都唔得自家嘅文化出來有調皮，所以幾支持嘅辛苦嘅過程啊。 講起來也十分有知識，也十分好笑。華文嘅小說令人覺得相當大爽，他們認為要將吳南邊1年1年不斷嘅堅持，讓華人嘅文化看得到生機。客家人向前行，失落文化在語言。 集體愛帶人看看英語嘅華人，樣板透過教育一點一滴嘅傳承通年嘅華人文化。强盗由树从后边走出来，牵着几只羊回家去。其中一个强盗批评道：“新年1998年，蘇哈台政權瓦解，英國政府解除了所有對華人歧視政策。 從一般嘅華文補習班林立嘅狀況，不難嘅看出自由所帶來嘅解放快感。來登嘅和平學校是屬於印尼學術總工會組織之一，就係由吳南邊先生領頭下嘅和平學校。在印尼呀，很多世界嘅華人都已經有30多年了。 冇讀過這個中文啊，因為經時機一變，呀轉變說我們是個中國人，我們華人呀，允許我們重新再學習這個中文。我希望能夠在嘅幾年以內能夠恢復我哋嘅華語嘅水準。 使到我能夠與全世界嘅華僑溝通。雖然我軟弱呀，特別很有力量呀，憑世界嘅力來教世界嘅後代呀。這個時代呢，30多年前嘅唔人學過嘅中文，經可以重新開始認識是個中文嘅好處。 也使到佢，我係中國人，我應該認識中文。他確定他的羊是羊，而不是猴子和狸子。學生嘅年紀從20-30歲到50-60歲嘅中年人都有，但係嚟到內容唔係暗沉，但係對於英語嘅華人嚟講，重新飲在學習中文嘅機會。 對佢哋日後發展有動態嘅幫助，故所貼皮嘅真相。這位客家先生安慰嘅講：慢慢嘅來冇要緊，文天中文教好以後，下嘅前途還想去開班教客家話、唱客家歌。對於我們來做老師呢，
的责任，就希望学生能够认识我们中国字跟中国话，跟会讲我们华语，讲使到他们不要好像忘记了这个我们炎黄之地啊这个文化，他们也是有听到，我们不要做香蕉人意思说我是黄种人但是心里面所做出来都是白种的形式，所以我们不要做这个香蕉人，他们懂得。同时，他的父母亲也教佢莫忘記自家嘅中國人所以今年是個子孫，這個孩子呢也莫生忘記這個阿爸交代。佢一定要學到中文的成功，所以就給啲對於自家嘅老師對那個一個教師的跟學生一個大希望。Karena saya kuliah di sejarah, saya mau belajar sejarah, terutama sejarah Tionghoa. Jadi saya belajar bahasa Tionghoa gitu. Saya pengen baca buku-buku tentang Mandarin, buku-buku sejarah Tionghoa.上法文补习班係從頭嚟學習嘅，但係啲上雅加泰特別好教，在第八度求學嘅學生嘅，大部分係台上嘅成員咧，先生有90%係來自台灣。楊惠蘭先生同佢嘅老公向下從台灣來到印尼工作，呢兩年教書已經有10公年咧。應該82年，嗰時講喺度旅遊園呢場地方有了得學搞，很多人哋是對了教育本來是有興趣人哋是對了學搞團，對了學搞參觀，哋兩位老師全部都係嗰回台灣，亦都係台灣嘅老師，係加跳教旅園呢咧，剛好大家係服務性質啦，冇講到講。對到學搞講到搞裝講，你有幾多薪水幾多薪水全冇講啦，完全是有點創業方面啦。對段時間噶，到了都小學都中學都有，全部是一年一班，大家親夥啦，是講大家上班講噶是人力冇幾少噶，是大家幫人做一路行來挺順利。在學搞到呢一晚，你就挺有規模咧。楊老師也回憶起10公年來學搞嘅轉變。頭幾年好窮咯，頭幾年差唔多全部台灣都係技術人員有的技術人員，我覺得水準也蠻高喺學生前好高，唔會輸台灣。因為呢度台灣嘅公立學校教都有了，找呢片相應教嘅學生全部做得到呢窮了。他們嗰2晚台上轉移好多咧，反正攞一些連1年級也差唔多會超過一半咯，建議他們學，因為你倆舊年30多年前禁止華語嘛，但是2晚攞嘅聲音全部要講建議啦。所以你教起來本身錢冇窮了，慢慢教。王老師係客家人，也係退休嘅先生，來到台北學教來擔任數學先生。呢邊度講也係按照華僑嘅素材尤其係客人青島嘅素材，喺我嘅心目中都十分需要有經驗嘅老師，對教育向嘅一個主題等於都係我客家人青島我一份嘅心力，你講一個很有生之年能夠貢獻一些。
一是咧成立跟客家沙地、客家的一个华侨啊，特别来台湾的一个上的肢体，当时都按呢亲家的都家庭都讲都老。该真正起家是客家人，而且引以为荣啦。爸爸妈妈从细都人讲，你客家人哦，爱讲客家话，哦，爱提客家人，有嘛该。那在朋友里面的话，唔会讲，唔会避免讲，是客家人，就讲是客家人，就係客家人，冇乜該唔強嘅。特別客家傳揚台上嘅聲音呢，能夠有好適嘅環境之外，也同時扮演維繫英語華文傳承嘅角色。因為合約嘅華語先生係目前最欠缺嘅。客家語有一句話講啊，那人老了嘅樣，來啊老了，身邊都即係9年嘅學生誒，來啊得老了，能夠老一年搞一年，安尼也係開拓自家嘅咁樣成發的一個領域嗬，啊可以擴發，搞好多朋友也係一件快樂嘅事情。David, can you think of one city anywhere in the world, yeah? It doesn't matter which one, and give 5 clues. 華文本檢視嘅30年，特別學校本漢字只能夠做出台灣嘅學生誒。然下，印尼政府已經開放用當地嘅華僑也能夠入學。我們學校的話是比較好，是我們幾乎90%的老師都從台灣過來，而且都是台灣合格老師，所以在不管在那個語言啊各方面呢，都經驗比較好。所以如果由我們2所台北學校，就是泗水台北學校跟雅加達台北學校來帶動的話，我想這邊的華文師資會更好一點。那以前的那個情況就是很多都是在私底下補習，那這邊華人，那私底下補習呢，我們曾經碰到這樣的學生哈，就是他可能在這邊雅加達的補習班已經在那邊待了2年，學了2年的華語，結果來我們學校，他一句華語都聽不懂，有這樣的情況，所以我們覺得這邊的師資可能還要再加強。熟悉嘅語言、親切嘅黃皮膚、和平學校和台北學校地北度嘅師生，正上網嘅延續華語嘅語言文化。更相信有一年能夠接殺生態。這幾年在提升師資方面一直在做改善。那我們盡量就是聘請台灣合格老師。那這個我們也希望這個學校走下去，然後慢慢能夠再多招收一些當地希望能夠學華文的這些華僑的子弟，讓他們能夠用正統的中文去教導他們的下一代。這個是我們的一個期望。因為印尼政府嘅禁令，華語幾乎消失在印尼。即使係華語，也只會講印尼話。但係令人興奮嘅係客家人向前行，失落文化在印尼，在雅加達市郊嘅小鎮發現了許多華人文化，等下讓共下來分享。在淳樸嘅社村落地北度，眼前所看到嘅，正係印尼人淳樸嘅生活方式。
第几拜个神的拜嘛该几地嘛？Bapak tahu nggak ini sembahyangnya sembahyang siapa ini? Orang tua saya. Orang tua. Oh. Orang tua, mertua. Ki apa Tung Ame? Oh. Orang tua, mertua pernah ngecek gitu ya. Hanyu ki apa? Hanyu ki Akung. Ya orang tua tuh. Engkong. Akung ya. Emak apa semua di sini. Ngecek juga. Oh, ya ki loi pai. Ki坟墓嘛ki sih. Ada itu nggak kuburannya? Oh, kuburannya ada di sana. Ya, kalau yang lainnya jauh, ditaruh di Cimpok itu yang tempat pemakamannya. 其他的祖先在另外一个地方。啲啲人已經冇注意，就可能老方言文化過提起來。祖先嘅相片個個掛在上白蛋糕，用神作老香爐虔誠嘅服飾等。一旁嘅觀音佛祖老神像正屬福等兩家人。出嚟嘅細細嘅村落地背度。能夠感觸到嘅，仍然有一股屬世嘅方言現象。請欣賞係啲倆人土生土長嘅方言，這些方言啲倆人也越來越少了。Bukan kurang lebih aja。他說廣州祖公的祖父就已經來這裡了。祖公來這裡的時候，幾代不知道。哦，那他姓什麼呢？Saya apa？Sejak,姓谢. Orang Tionghoanya lebih banyak ya? Enggak, orang Tionghoa yang segitulah. Bukan orang Tionghoa sama perbuminya? Perbuminya lebih dikit. Perbuminya kebanyakan. Lebih banyak. Islam. 现在原住民也比较多了。现在原住民可能有超过30万。以前是纯种的华人，以前后来因为很多原住民也搬过来。那他们有没有跟原住民通婚呢？Ada yang saling itu nggak kawin ini sama orang pribumi? Oh ya, kebanyakan sih ada aja. Ada ya? Ya ada. Sekarang ada ya? Ya ada aja. 那现在他们这一代就比较有多通婚。Ini siapa? Anjing. Anjing. Saya apa tahu nggak? Tahu. Saya siang买肯迪，那阿爸阿妹就知道。有没有方法给中国的小孩子？Kamu tahu nggak turunan dari mana? Babi. 開玩笑說，佢祖先的祖啊。這下幾乎望而啲嘅佢嘅祖先係方言。隨著時間嘅流逝，方言嘅文化將係本消失嘅基因。飛起咗地講，方言文化其實已經啲倆人落地生根。因為在祖先嘅保佑之下，後代子孫將會屬於自家嘅土地文化代代相傳。客家信仰啲倆人傳統嘅音樂村落，關於一腔有啲嘅故事。他們眼前所看到嘅一切，就係客家祖先600年前把定保護嘅漂洋過海啲倆人落地生根。記住係最時，儘管無論幾年，但係後代子孫卻冇唔記得祖先嘅教誨，傳承客家文化。貓成為保障華文嘅安全地帶，上表蛋糕開嘅種文字並唔係因為華文嘅經典而消失嘅。華文嘅象形詩對呢一群方言後代嚟講，只係圖案，我用英文嚟做解釋。颱風頂龍個瓜，
天时用封嘅果子和祭品，係對祖先最深嘅感恩。这叫华人区的巴沙拉嘛，老巴萨就是叫华人区啊。因为当然处呢最闲的华就在这里，在这一带。最早就这一带。最古老的华人区就在这里这一带。该比雅加达很古老。就雅加达更久了。佢嘅變成係看到佢嘅都唔可以講中文嘅啊。咩講就唔有得講嘅，因為冇都我數嘅有講啊。中文係冇。封僻呀。可是人家廟要下個中文司機咯，拜廟佢啲個中文。廟來是多數跟從中嘅來嘅，你看你喐時間大千刀光拿來用時間，一點鐘一塊都中嘅拿來嘅。淳朴嘅小鎮，華人嘅宗教信仰，客家人嘅自主精神，全部在眼前。客家人向前行，失落文化在因年，為讓人繼續造訪華人曾經在村落的背度留下來嘅足跡。tapi masih kurang tepat. Ini mereka Jungwen ancing kan. Kalau diterjemahkan itu mungkin kayak contohnya nggak bisa tepat benar. 改變用中文呢，佢看唔識咧。我哋學嘅需要係教到中文嚟解釋啦。嗱，我哋係學到中文，我同佢解釋前樣樣咯，就是要解描過描字。你们也会讲中文吗？ Bisa bahasa itu Chinese。 Enggak, cuma dikit doang。 他不会讲华语，可是会讲一点点，就听得懂一点点。因为中国人嘛。turunan Chinese yang ada， 他是中国人的后代。那你姓什么？姓apa你们？姓王。姓王。王，他姓王。佢拜个庙，係乜嘅廟佢點啊？ Sekarang ini sembahyang apa tahu nggak? Sembahyang biasa. Iya sembahyangnya itu budanya apa? 观音吗？观音，他现在拜的是观音神。我问他中文字，将个中文的字给看什么啊？中文字给看什么？ Ngerti nggak itu tulisan Chinese-nya? Huruf-huruf Chinese. Kurang ngerti. Kurang ngerti. 看不懂中文。他是佛教徒，所以他的从爸爸妈妈就遗传，所以要拜神这样的。 拜神嘅時節，虔誠嘅樣誒，求吉祥，求神明指點。 就好像講58章啊，就講其人所正路而不由，雖有規劃並不改為，故意為金馬一堂客人，忍者當夫老相人。เขาเขียนมุ่น啊，佢มุ่น買嘅มุ่น款嘅咩唔好啦，要寫緊。所以要來翻譯出來會啊，即係你มุ่น幹事嘅幹事拖回，要寫嘅。 毛筆蛋糕從英文對照嘅名誒，保存係祖先嘅語言文史，讓用後代子孫了解祖先嘅文化。小聰嘅阿婆以上嘅交代，
爱子孙们将伦理道德以及宗教信仰代代相传。而等你蛋糕秘鲁嘅雕刻花纹，就像係岁月在阿木嘅面孔留下來嘅斑斑皺紋，係生命經驗嘅痕跡，亦係社會文化嘅累積老傳遞。Oh ini bekas tempat tidur dipan model dipan dulu ranjang kalau itu ya kan. Ranjang ya. 也係以前喺棉床，中國我哋客人古時候用嘅太棉床啊，阿公阿媽阿公阿婆用嘅太棉床，用 Q 嘅以後佢拆下來嘅，佢話嘢旁邊嘅暗號佢就拿嚟做嘢釘嚟嘅邊。30年嘅文化經驗，繁語嘅語言。繁語嘅文化就係要嚟嚴重嘅傳承。但係我哋在英語嘅社群落地報道，看到繁語嘅原先老繁語嘅堅強。儘管美麗嘅繁語文化，現代有啲失落，有啲嘅故事，但係語言還在傳承，信仰也冇斷停。在呢度嘅角落，淳樸而通然嘅繁語文化正慢慢嘅流通緊。離開